叔，您先吃点吧。不着急，再等洋洋一会儿。爸，你怎么来了？那么久没有消息，我和你妈担心你生病。哎呀，你又不是不了解我，我从小到大那么壮实，什么时候生过病啊？可怜天下父母心。洋洋，你看，你有什么事儿也不跟我和你妈说，我们担心你一个人。我能有什么事儿？你就是瞎操心。好了好了，没事没事，来吃饭。来，叔叔吃菜。好。你是自己坐火车过来的吧？买的是高铁票吧？对，高铁，很快。那你告诉我，车票开头是什么？开头，是这个呢，还是这个？嗨，我又不懂英文，不记得。你不会是为了省钱都没买高铁票，坐了30个小时的火车过来的吧？洋洋，你身体挺好吧？你现在瘦了呀？哎呦，我真是服了！你怎么这么不听话呢？洋洋，啊，来，叔叔你多吃点。这篇稿子不许发，下午开会再决定。你们过去。泱泱，你出来吃饭，怎么也不先打个招呼啊？这位是我朋友绚丽，你们见过的。你好，好久不见。哦，你好。您好久都没来我们 SPA 会馆了。是啊，最近实在是太忙了，改日我一定过去。嗯。哦，这位是我父亲，刚突然赶过来的。哦，是你父亲啊？你怎么不早说呢？您好。你好。哎呀，泱泱特别能干，您真会培养孩子。过奖过奖。那我就不打扰你们了，实在不好意思啊，李爸爸，最近我们公司实在太忙了，要不然我一定带您参观一下泱泱的办公室，他做得特别棒。是。这样吧，下回您再过来，我做东，请您吃饭。好，不用了，总编，现在这么忙，待会儿我爸就回去了。哎，不用着急，好好陪你爸吃饭啊。那我就失陪了。好。叔叔您坐。哎。洋，我来是不是给你添麻烦了？哎，没有，叔叔，只是泱泱他们单位现在真的挺忙的。就是麻烦，你说你来了也不说一声，现在好了，所有事情都打乱了。算了算了，洋洋，叔叔您说您好不容易来一趟，就多待几天，开开心心的玩了之后再回去。怎么玩？你告诉我。现在我一个主编已经不能坐镇。世锦赛，我怕他们出差错，顾不上盯。创刊号的内容到现在8字还没有一撇，还有发布会。先吃饭，这事情一件一件总可以解决。吃饭吃饭。对。叔叔吃饭。好。你多吃点，来的路上都没怎么吃吧？吃了，你妈蒸的发糕。吃了3顿。啊，3顿。还说没有坐30个小时的火车。要不然能吃3顿吗？洋洋，形象啊！你这样太吓人了。啊，叔叔您坐您坐。临近岁末，人们的思考和感悟似乎也多了起来。加州我们的专题专栏节目中，你这是怎么了？你平时连根冰棍都不舍得吃的人，你现在怎么叫你爸像吃了炸药桶一样？我也不知道自己究竟怎么了，我也想好好说话，可是看到他又不听话又瞎操心的样子，我就气不打一处来了。你现在吼得高兴，等到时候你爸一走，你又后悔。我最后悔的就是当初没有回他消息，要不然哪来这么多事？你到底多久没回他信息？差不多1个星期吧，我就回了一句忙完再说。爸可真够心疼你的。
不好意思啊，麻烦你了。说什么呢？我们之间有什么麻烦不麻烦的？我早就让你搬过来，你就是不肯。哎，你干脆这次索性搬过来算了。算了，不想麻烦。这不叫麻烦啊，这个叫做互相照顾。爸，你赶紧睡，火车折腾一天了。明天早上我带你吃北京特色早餐啊！好，你知道吗？明天早上一定要等我叫你，你再起来，别一大早就起来，行吗？赶紧睡，赶紧睡啊！你也早点睡。哎，我们工作是要养足精神、睡足觉的，你赶紧睡吧啊！啊，对对对，那个水杯是给你留的，放了一缸水。行行行啊，快睡吧，快睡吧。你早点睡。好好好。哎呀，也是个操心的命。这明明担心你爸，想让他多睡会儿，这嘴上还那么别。没办法啊，如果不这样连下带骗的，他肯定明天一大早起来给你拖地、刷碗、洗厕所。他那也是心疼你。是，但是你想想，我起来就看到他蹲在那里刷地，我是什么心情？子女难为。所以啊，你说我能不着急上火吗？那你工作的事儿怎么样了？所有人都在赶进度，过几天新媒体那边的人就来了，也不知道什么局势，焦虑啊。啊，那这样，你呢就先好好的工作，我明天就去请假，然后陪你爸在北京好好逛逛，等到周末你再好好陪他。这太麻烦你了吧？打住啊！绚丽，哎呀，行了行了行了，我不好谁好啊？睡觉睡觉啊，睡觉睡觉。和你趁我们都还年轻。嗨，我 CC，你好。哎，亮阳，你来的正好，我给你介绍，这位是……你怎么了？我爸爸说要回去了，他不是才来吗？他说看我没事就好，不耽误回家上工。那你送送他吧。可是，你去吧，没什么事情比父母更重要。谢谢总编。
哎，洋洋，怎么了？伟聪，我爸回家了，他一个人去了车站，你赶紧帮我拦住他。啊？哦，我知道了，我现在离车站近，我马上过去。你放心，别着急，我一定帮你把伯父拦下来。杨，爸也不知道怎么搞的，就是特别想你，想你想的呀，睡不着觉。对不起啊，爸爸给你添麻烦了。你总说爸爸不省心，总说爸爸骗你。爸爸老了，爸爸没本事，爸爸哪里骗得了你？你说你有好好吃饭，你说你吃得好，住得好，爸爸也怕你骗爸爸呀。这里是你从小到大攒的钱，每一笔爸爸都记着，你拿着一定要吃好住好。如果生病，不要舍不得看病。你还这么小，不要委屈自己。家里都好，就是惦记你呀。推道入户，持临时身份证的旅客，请走人工通道。请提前摘掉口罩、帽子，不要让围巾、头发挡住脸部。李叔，哎，小史是吧？啊，你怎么来了？李叔，您怎么乱跑啊？您要急死泱泱啊！您赶紧跟我回去吧。我票都买了，一会儿就检票了。您这么快就把票买好了？啊，现在买票挺容易的，没怎么排队就买上了。那您准备吃的跟喝的了吗？有，都有。你们父女可真像。李叔，您在这等我一下，我去上个厕所。好。李叔，您拿着。这么多我吃不了。您拿着吧。这得花多少钱呢？您跟我这么生分干嘛呀？拿着吧。给，我哪能要您的钱呀？你们挣钱不容易的，我不能花你们钱，拿着。行吧，我不跟您争了，咱们去边上待会儿，等会儿泱泱吧。行。要不你上班去吧，别管我了，我一会儿就走。你说我没事，您甭管我。还是首都好啊，这么大的车站，管理的这么好。我刚才买票都没怎么排队。那是因为啊，现在没什么人在车站排队买票，我们都用手机在网上买，特别方便。回头取票的时候啊，也不用手续费，拿身份证在机器上滴的一下就拿到了。下次啊，您跟泱泱说，让他给您买。那是你们年轻人用的，我不会。特别简单。哎呀，这社会发展太快了，你们能跟上，我们被淘汰了。谁说的？我妈玩手机玩的可溜了，都怪泱泱，肯定是她不肯教您。不能怪她，不能怪她，她教过我，我没学会，我太笨了。哎，小史啊，我看你这小伙子挺实在的，你跟我说实话，这泱泱是和薛丽住在一块儿吗？对啊，他们俩一直住一起呢。他呀，总是报喜不报忧，什么都说好，有钱就寄给家里。可我看人家的孩子也上班了，也挣钱了，可有的连给自己买衣服、买化妆品的钱都不够用。唉，每次春节回家呀，来来回回的就那几件衣服，我又不能问，我一问呐，他噼里啪啦的跟我说上一下午，嘿，把我都说糊涂了，我也不知道他说的是真的还是假的。这次我来啊，我看那衣柜里的衣服，80%都是绚丽的。我就想啊，这一个女孩子家，在外边舍不得吃，舍不得穿，唉。小史，你跟我说实话，丫头过得到底过得怎么样？他过得呀，特别好。您是不知道，他可神气了。泱泱在他们单位那都是横着走，
而且他现在还是我跟舒晨的老大，使唤我们俩使唤的可溜了，我们还不能反抗，谁让客户是上帝呢？您啊是关心则乱，洋洋她不像绚丽喜欢那些花里胡哨的，她朴实，这点随您。我看网上说要是生了女儿啊，从女儿出生的那一刻起，爸爸就从君王变成了马前卒，哪怕到了80岁，只要女儿哭了，就是拿着拐杖也得出去跟人拼命。这说的可不就是您吗？您说洋洋都多大了，您还这么放心不下？走吧，我看着叔叔上的车，吃的跟喝的也都给他备好了，他心情也不错，放心吧。我跟你爸说了，下次他再来北京啊，我带他去爬长城，不到长城非好汉吗？我们俩还说好了，回头我去四川，他让阿姨准备上好的棉花，给我弹起床扎扎实实的棉花被。说起来啊，咱们也好久没去旅游了，下次就去你家吧，啊。洋洋，你这表情看得我心都要碎了。我爸真的没事儿，他肯定怪我。不可能，你是他放在心尖尖上疼的孩子，他哪舍得怪你啊？他就这么走了，一定很难过。没有没有，笑得可乐呵了。你不懂，爸妈都是最好的演员。傻瓜，他就是担心你。天底下哪有不担心自己孩子的父母啊？你长再大，走再远，都是他们身上的一块肉。你呀，以后别再为了工作不回他信息就成了。平时连1分钱都不舍得花的人，干嘛要坐那么久的车来看我？哼，有那点钱，买点什么吃不好？完了，为什么我觉得嘴硬心软、别别扭扭的李洋洋这么可爱呀？洋洋，这几天你先住绚丽那儿，你东西我刚给你搬过去，来不及倒腾了。哎妈，聪聪啊，什么事儿啊？没事儿，就问问你们中午吃什么。干嘛？你要回家吃饭？哦，不是，我不知道吃什么，问问你们找点灵感。我们吃的很好，有鱼有肉，还有青菜，就是咱们买的那个水芹菜。水芹菜炒豆干，再炝上点黄牛肉，那味道特别好。哎呦，行了行了行，您甭说了，您再说食谱都说出来了。这么着，我晚上回家吃饭，您给我炒一个吧。啊，好好好。挂了啊。哦，背着我吃这么好，看我给你一个闪电突击。爸妈，我回来了，看看你们吃什么好吃的呢？你这孩子，你回来怎么不说一声啊？我这也没准备什么菜，你还骗我说你不回来了？你这跟我玩游击战呢？
别磨蹭了，赶紧给儿子弄俩菜去啊！行行行。妈，我不在的时候，你们就吃这个？没有，我今儿不是懒得做了吗？我跟你爸一商量，我们俩说喝点粥就不弄菜了，是不是？咱平常中午都弄菜，是不是？就今儿妈犯懒了，所以没弄。我从小到大最喜欢的就是我家的冰箱，里面常年有我最爱喝的饮料，有我的朋友们来的时候最喜欢吃的雪糕。无论我什么时候回家，我妈都会跟我说：“儿子，想吃什么妈给你做。”我们家的冰箱真的非常神奇，里面什么都有。但是我到今天才发现，原来里面就是没有我妈自己的东西。很多人都觉得我很可怜，可是我一点都不这么觉得。我爸爸很疼我，虽然在北京这样的大城市里，我爸爸能给我的东西很少，但是我爸爸像其他爸爸一样，总是把最好的东西都给我。我像一个公主一样，是被爸爸娇宠到大的，从来不觉得自己少了什么。是从什么时候起，我突然发现自己跟其他人不一样呢？好像是那个夏天，我们因为一时兴起逃课去看海，一起被记过。我发现，原来我跟其他人不一样，我不能这样肆意地挥霍自己的人生，因为我的人生里还有爸爸那么艰难的希望。他送我出来，不是为了让我见世面，而是让我不要回去。所以我决定，在成功在北京立足，把爸爸妈妈接过来享福之前，我什么都不要。那一年，我突然就长大了，收起了玩闹之心，我把人生其他选项都摘掉了。而我也是那一年，跟一段回忆彻底告别。再见啦，我最喜欢的人。舒晨，为什么这么突然就把你离职的得力干将给我了？有一些不能说的原因，不过您放心，他的能力一定是没问题。这个我相信。不过，你们公司的事儿我也略有耳闻。他已经得到惩罚，他知道错了。如果您愿意再给他一次机会，您可以给他一些低一点的职务，这样，您亲自审查他的人品和能力，到时候您再做定夺。明白了，舒晨，你这么善良，在商场上会吃亏的。有时候吃亏也是一种福气嘛。怎么说？敢吃亏，不怕吃亏，那是我的本事。愿意去吃亏，我才能交得上您这样的朋友。姚总，您心里如明镜一样，您怕我吃亏，给我机会让我成长，保护我不让我吃亏，那才是我的福气呢。
虽然是蠢方法，但却是效率最高的方法。哎，舒晨，你是在拍我马屁吧？你这反应真够慢的。好了，看你这么费力表演，我答应你就是了。这个机会我给你了。那谢谢姚总。看看啊，看看你们交给我的内容，这都是什么呀？啊，我给足了你们时间，就给我交这些破烂东西，是不是？看看这些都是什么？脑子呢？说话呀！都哑巴了是不是？你们最近工作怎么这么懈怠呀？这么长时间了，创刊号的内容呢？交出来呀！合并的事情不顺利吗？谢谢啊。世锦赛集训的跟踪报道，我配合得很好，我还有时间写自行车协会的稿子呢。这件事，谢谢你。他们怎么会来？嗯，有古怪。谢谢你的冰激凌。他把吃过的冰激凌给我干嘛？你们自己看看啊，自己看看你们手里边的东西，这东西是什么内容？自己看一看，这种东西能交上来吗？这样下去也不是办法。你们去做你们擅长的事儿，我就做我擅长的事儿。我们擅长什么事儿？快去把伯曼公关为什么来环球的事情打听清楚，事无巨细来干什么，为什么来和什么人接触，全部都打听清楚。哎，好呀，李洋洋，你是在说我包打听爱八卦是吗？啊，显摆就你一个主编专业过关，就你一个人能保住自己的杂志是不是？我现在去找张总编取经。我们几个这么多天连创刊号的内容都没搞懂，你说像这种送上门去挨骂的事情，是不是我这种皮糙肉厚的最适合呢？那一会儿你办公室见。你们先喝点咖啡休息一会儿，待会儿继续开会。请进。总编，洋洋，你过来吧。时间真的过得太快了，感觉我昨天才把你招进来，今天就突然有人告诉我，人们已经不热爱传统阅读了，以后将是渠道和碎片化阅读的时代。你说，新媒体应该怎么做，才能承载我们的心血？就是不知道，所以我们才要不断的学习啊。读者成长太快，变得太快。以前都是我们引领他们阅读，现在我们一不小心就被他们甩在后面了。这是好事儿，不然我们怎么进步啊？年轻真好，就应该有你这样的精气神。好了，找我什么事？啊，总编，我们对时尚和投资养生类合并成环球梦之后的方位还有点拿捏不准。我觉得你们还是没有跳出以往的思路。
时尚以前的定位是年轻有态度的女性，投资养生类的定位呢，更是以30岁以上的男性群体和老年人为主。那既然我们现在已经统一定位为具有一定消费能力的女性之后，你们是不是应该把投资这部分转变为如何为初级具备经济实力的女性指导具有参考价值的储蓄增值行为？那养生这部分就更容易了。一个家庭中最关注健康的人是谁？家庭中最关注健康的人是谁？母亲。这种对于健康的态度会直接影响到下一代，特别是现在的女性白领，讲究的是健康瘦和健康美。所以对于养生这一块，我们应该重点转变为妈妈以及有竞争力的女性白领。你这样一说就很清晰了。那我们创刊号不如做一个特辑，把能够涵盖在内的各行各业风向标的女性领导者做一个专访，每一个人提炼出一个定义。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些呢就是我们经过挑选后找到的现阶段风头正热的几个人物。定一下。怎么了？哎，喝点饮料。这口味千年不变啊！怎么了？又健康又好喝的。我们公司对你真好啊！你喜欢的零食给你单备的。羡慕吧？就是这么受宠，没办法。你叫我来，如果是为了给我看你在环球的地位，那我早就悟到了。你一个体育主编，能作为总编的亲信参与到杂志的整合，那我觉得这件事以后你不会再升一级，我都不信。你可别胡说啊！我们张总编做得好好的，做得稳稳的呢。那可不一定啊！你们现在这么大精力投入到新媒体这边，他肯定要转移精力投入到另一边。但传统发行这一块肯定要提拔一个人上来，8、9不离十是你啊！要不然，就你们这一个个看着就难搞的同事，怎么可能听你的？这，我没听张总编说过啊。哎呦，这还用说呀？人家已经实力为你铺好一条路了都。以后你就是李大总编了。这环球要是成功转型成为传媒大亨之后，前途不可限量。以前做的不对的地方，还含啊。你再不要瞎扯了，把我都带沟里去了。人家新媒体早就找了公关，请了一个心高气傲、用鼻子看人的女高管，你还有心情在这跟我开玩笑？放松一下嘛。哎，不过我最近打听到一件事儿，感觉真是倒了血霉了。你跟骆宗良2个人，是不是命中注定所有事情都要牵扯在一起啊？啊？设想很好，如果你真的能做得到，这一次我们注定赢了。您好，这是我们从英国找来的。什么？骆宗良不仅接下了2个新媒体公关，而且他之后要大力推广的2个媒体 APP， 是他从英国引进购买的版权，他还要做中国版本。这样的话，新媒体之后会加大规模到新品的推广上，所以他们的新品发布会注定会比我们的创刊号发布会规模更大，资金更多，噱头也更多了。罗宗良究竟想干什么呢？做公关而已，为什么要插手客户的业务？就为了恶心我打败飞雷吗？谢谢。这次多亏了骆总鼎力相助，希望我们这次可以共赢。这次版权的引进，老板非常满意。至于价格嘛，你随意。合作愉快。
既然是以女性为主，那这一次创刊号发布会，在我们已经想好的几个概念里，我认为最合适的应该是女神。以希腊风为主，把宴会厅布置成高雅的希腊神殿。如果能跟环球人物表彰大会结合，把创刊号的发布会跟女性颁奖放在一起进行，那我觉得媒体的关注度会大大的提高。而且邀请明星也会更加容易一些，毕竟高度不一样了。有明星就会有粉丝，流量和曝光度就有保障。这个没有问题，我们可以向公司申请资源。如果要表彰年度女性的话，我们还可以为这次的发布会申请更高的级别。那么资金压力方面也可以缓解一些。好啊，那我们就暂定以宴会的形式去邀请嘉宾和媒体。我这边会让负责媒体的同事跟你对接。我们长久合作的一批媒体一定会到场，还有一些艺术界的人士可以参与。太好了，这样我们的压力就小太多了。这次咱风光踏足时尚界，以后说出去那可就都不一样了。对呀，跟环球这样的大公司合作，完全不用担心资源问题，全部具备。樊总，以后这样的活多一点就好了。对。这天底下哪有免费的午餐呀？你们知道啊，这次环球新媒体那边是谁负责吗？不会吧？这回不会又是？不会又是博曼吧？骆栋梁这是跟您杠上了吗？之前呢是同类型品牌竞争，现在是同公司内部竞争。而且从各个方面来看，我们注定是给别人铺路的那一方。什么？为什么呀？新媒体那边需要时间开发软件，我们比他们提早半个月打响头一棒。太过分了！索性就找同一家公司做嘛，为什么要我们为他们铺路啊？因为博曼拒绝为传统媒体这边做。说白了，就是博曼拒绝之后，才找的我们。该不会咱们接了以后，博曼再转头答应？理由呢？我不知道，反正他们就是跟咱们杠上。接下来这个案子不好做呀，吃力不讨好，所以今天在这儿，我以茶代酒，先谢谢各位的努力。等这个案子做完之后，每人一个大红包，团建旅行，想去哪儿就去哪儿。我现在心里冰火两重天，不知道应该欢呼好，还是叹气好。我呀，恨不得现在眼睛一闭一睁就已经在旅行了。唉，接下来的日子难熬啊。你说咱这做得好，是帮博曼造势；做不好呢，等博曼打咱们脸，这以后让我们怎么做呀？当然是往好了做呀，最好呀是做到极致，让博曼无从下手，不论做什么都在咱们的阴影之下，让他们聪明反被聪明误。对，气死他们！吃饭吧。那个，上次电脑案才刚过去，这又跟博曼对上了，习惯吗？倒也没什么特别的感觉，就是还挺好奇他们能做出什么样的案子的。你这话说的我这儿好疼啊！为什么？你好奇博曼能做出什么样的案子，你就不好奇我能做出什么样的案子？我是你的组员，你能做出什么案子，我还能不知道呀？这胆子越来越大了，敢当面对你领导啊？我哪敢对领导呀？拜托，这策划案是我写的，宴会草图也是我画的，明明是领导看不上我们这些小下属。来，把你的策划拿出来。
我告诉你什么叫专业的。这不是我的 iPad 吗？是你的 iPad， 这是月英姐的。她走的时候没交给公司，就拿给我们组共用了。哦，来看一下。也不知道月英姐现在在干什么。泱泱，这是你好的封面人物，我们想定纯秀的姚总，成功的女企业家。因为她女儿的病，她又在慈善这方面很有功绩，完全符合我们的标准。这一次的年度女性表彰肯定是她了。接下来我还想找一位已婚生子的女明星，倒是有一些候选人，就是家庭幸福美满的，不愿意接受访问，怕打扰到孩子。可愿意接受访问的，你们又怕形象上不够好，是吗？没办法呀，现在的狗仔太厉害了。哎，要不然我们索性找一位常年演母亲、形象好的老戏骨，打个安全牌。反正我们要的不就是母亲形象这张脸孔吗？这才是最重要的。这个，我倒是有个主意。实在是服你了，李洋洋，你哪儿找的这么像妈妈的妈妈？一说到母亲吧，我就想到史妈妈。这天底下母亲都长同一张脸，为子女操心的脸，我服。太酷了！这张照片拍出来，那绝对是经典啊！我得跟摄影师好好沟通一下，不能按照普通明星的拍摄方式，得按照国家地理摄影杂志的拍摄方式。对，我跟他说一声啊。那个摄影师啊，我跟你说啊，这照片得……你们可真能折腾，就我妈也能上封面啊！哎，为什么母亲不能上封面？她才是最值得被纪念、被赞美的人。只是啊，现在我们都太容易得到母爱，所以才会忽略这份伟大。你想想，咱们在高中作文里经常提到母爱的伟大，但是进入社会以后，你有想过妈妈的伟大吗？我错了，我错了，洋洋姐，跟你比，我真是太惭愧了。傻子，身在福中不知福。走，咱们带你妈聊会儿天，让她放松一下。走。到那边先等我吧。哦，好的。哎呦，这就是你们创刊号的内容啊，好寒酸啊！陆总百忙之中也有空过来盯拍摄，没办法，万一你们搞砸了，我也得先做几手准备啊。恐怕您做多少准备都白费了。白费就白费吧。一想到你在我下面所做的一切，都是在为我打桩，替我打工，我就浑身舒服。多做几件事又怎么样呢？那你可得记好了，别到最后被打前针的给压住了。樊书晨，你敢不敢跟我打个赌？我们就拿环球这个案子做赌注，你赢我，我就回澳大利亚，再也不出现在你面前。如果我赢了你，你就立刻离开菲林，再也别出现在我面前。你输了，罗总良。当你把我当成唯一的敌人和目标的时候，你就输了。我要做的，不是打败你，
而是成为整个公关界的第一。我要做的，也不是打败你骆宗良的案子，而是在公关界永远不会被淘汰的案子。如果你的目的和目标就是追在我的后面要，那你大可试一试，看看我到底怕不怕。阿姨，你这手艺又精进了啊！那是有我在，不断督促我妈进步。我这样的人能拍这么时髦的东西，真的要好好谢谢大家。听说全国人民都能看到。是呀，阿姨，真的。那我更得好好谢谢你了。真客气。多吃啊！好嘞，好嘞。来，我这些菜就做给你们了。你别光给我家呀，这么多客人呢，搞给客人家。哎，快来快来，快快快！哎，看见没？这不管什么年纪的女人啊，拍个照上个镜，这都是天大的事儿。这以后我妈眼里还能有我吗？全是让她上镜的李的主编了。我自己来就行啊。来吧，吃吧，吃吧啊！还有3天发布会就要开了，我竟然还有点舍不得。为什么呀？这次跟泱泱一起工作，石总还带咱们去他家吃饭，这种感觉真的太有家有爱了，就像上次园游会那样。我觉得如果一直不结束，咱们能一直在一起工作就好了。本来我们就一直在一起啊，只要你不离开菲林，我们永远都不会结束。不一样，就算我一直在菲林，那跟好朋友一起做事的机会哪那么多呀？我就是喜欢咱们一直在一起的那种感觉。天底下哪有永远不变的事情呢？人总要长大，总要面对分离的。你说，如果人一生下来就规定好了，是什么样就是什么样，谁跟谁在一起就不许分开，我觉得这样就太幸福。幼稚。你一会儿回家干嘛呀？我没什么事啊，我就回家看看资料。好，那你再陪我去趟现场吧。干嘛去啊？你去现场找几个体积大小一样的小木块，要正方形的。如果没有的话，你就让师傅现场给你做就行。您好，请问这些可以给我吗？可以，拿吧，我们这里多的是。谢谢您啊。没事。来，坐下。这是什么？会用吗？不会用的话，上网搜一下，选几张你喜欢的照片，用这个打印出来。哦，好，这个找到了。这个就当做星星的回礼吧。我虽然不能保证你的生活永远不变，但是我希望，如果你的生活出现变化，那一定是最好的变化。你会越来越好，碰到很多人，拥有很多不同的回忆，就像这个魔方一样，无论怎么排列组合，万变不离其宗的就是，这些都是你无论过多久，想起来都会开心，并且永远都不会后悔的回忆。您好，2份猪柳蛋慢慢分好了，谢谢。
我搬开来。哎，好好一点。来，保重。今天比较辛苦了啊。来，好了，多吃点。过来一起吃啊！来，一起吃，来，一起吃。吃，过来。来，一起吃嘛。来，拿酒吃。不跟我们吃，一个人在这吃独食啊？我看你们已经吃上了，我就没好意思过去。那有什么不好意思的呀？我最爱吃这个了。见着有份儿啊？当然不好意思啦，那么多人，我就买了2份麦满分过去，搞得好像我很在乎你似的。嗯，对，我看你早上怎么总吃这个呀？方便呗。我高3那会儿更爱吃这个，因为吃这个就能节约时间，就可以有时间复习，成绩就会好。后来就发展成每次考试之前我必须吃这个，心里才能踏实，就觉得它是我的一种幸运。就跟你那个天使摆件一样吧？不是很贴切，但也差不太多。那早知道我送你1箱麦满分了。我又吃不了，你快喝吧，等一下你还得回去工作呢，樊总。姚总您好。看，楼上是有独立办公室，然后下面还有茶水间，他们的休息区域。OK。姚总，请坐。谢谢。环球梦创刊号封面主题我们都已经准备好了。OK。你们准备的资料很充足。关于这个慈善的主题也很有意义。如果这次影响力广的话，对于我们纯秀也是意义非凡。我不同意，我也不允许你们任何人用这种方式对我进行报道。我的事业，我的化妆品从品牌到技术，再到我们兢兢业业15年打下的理念跟口碑，还有我和纯秀这一路走来的风风雨雨，在你们看起来都不如我年近40生下不健康的孩子，被老公抛弃的母亲的形象重要吗？我一个失婚妇女，能跟小我10几岁享誉国际的画家谈恋爱，就是你们嘴巴里鼓吹的成功学吗？我自身的价值，我个人奋斗的社会地位，如果不跟这些东西捆绑，在你们看来就毫无意义，是吗？不是的，姚总，我们绝对没有轻视您的意思，只是作为杂志，我们不得不迎合大众的角度。那很抱歉，你们的角度跟我的完全不相符，并且我也不会允许你们任何人这样报道我的女儿。我的女儿，她的人生很长，她还有很多机会可以用她自己的方式去定义她的人生。人为什么要老？爸爸妈妈为了我那么辛苦，熬到现在，好不容易我长大了，为什么他们就老成这样了？不管是他成功的追求梦想也好，还是碌碌无为的过一辈子也罢，至少是他自己勇敢选择的人生。他的人生应该有很多的颜色，但绝不是现在在他这么小的时候因为我而被打成这种灰白的颜色。他们那么辛苦，那么艰难地把我养大，现在环境好了，科技那么发达，他们应该享受这一切，而不是畏畏缩缩、哆哆嗦嗦地站在后面说着只要我好就行了。他们应该享受这些进步，而不是为了我
奉献掉这一生。你们的角度，你们为了迎合大众的角度，我绝不认同。对不起，对不起。姚总，请再给我们一次机会，我们一定整改到你满意为止。我今天是不是有点太凶了？是有一点儿，你看你把人家小姑娘都吓到了。没有，好歹是个主编，不会那么脆弱的。可是，谁没有一点伤心的事儿，没有一点说不出的苦衷呢？可能姚总您刚才的话让他觉得特别认同吧。这可怎么办？临门一脚，我们赶紧改动专访的内容，只要姚总满意，我们怎么改都行。不行，为什么？这次我们不按照任何人的方式去做。你什么意思啊？我们就按照自己的方式去做，我们自己来定义创刊号的内容。我们自己定义？我错了。当时张总编一开始让我主持这场整合，我尊重你们以往做时尚的游戏规则，但是这次创刊号关系着我们和新媒体决定性的改革，所以我决定用自己的方式去做。不是，泱泱，我们自己怎么来定义呢？我们才应该是大众的表率，不是吗？我就问你一句，你写的这些东西，你自己相信吗？我们又不是狗仔，不需要姚总的这些坎坷经历作为谈资，让读者只看到他表面的风光，那他的背后呢？他经历了这么多困难，还能够站起来成就自己的事业，我们谁能够比他强？再去笑谈他如今的绯闻八卦。我们要让读者看到的不是他现在的功成名就，而是他之所以功成名就的努力。这样的文章能有人看吗？那么我就问你，你想要成为哪种人？是这种呢，还是这种自己打下江山，命运掌握在自己手中的女人？你希望我们的读者怎么选，还是你愿意引导他们怎么选？既然我让泱泱带我主持这次整合，你听他的就行了。可是总编，这次要是出了问题的话，出了任何问题，我来扛。知道这次为什么最后我选择泱泱来帮手，而不是选择你，或者是他们娱乐那边的任何一个人吗？当我们所有的人都坐在办公室里吹冷气的时候，只有李泱泱一个人，他永远在最前线。他是离读者最近，离我们最远的人，也只有他还记得当初我们进入环球的时候，心心念念的是什么。他选择相信读者，我也选择相信。我现在还准备再挣扎一下，我不想让我的杂志成为只会迎合大众潮流的刊物。可是总编，要是失败了的话，你们现在年轻人不是很流行一句话吗？赢了一起狂，输了一起扛。有我替你们在前面扛着，你还怕什么呀？现在就应该是你们玩命证明自己是对的时候。怎么了？怎么了？你真想清楚了？你这么做风险大吗？我想好了，一笔一画都要把人们的骨血写出来。这也是我成为记者最初的信念。我相信读者们，我不想做一个迎合大众潮流的人。我相信我的读者也有着一颗不愿意随波逐流的心，所以就让我帮他们发掘这颗心吧。既然想好了啊，就这么做吧。
舒晨啊，嗯，对不起，这次发布会可能会让你在博曼面前抬不起头了。让我抬不起头，我就不知道第一字怎么写。其实啊，我不怕输，我是怕做不好，大家遗憾。你有想过，如果你输了，你会后悔吗？不会的，如果不这么做，我才会。那就去做呀，怕什么？加油！